老二他们的牛换了个地方，换到这上面来了。那好像是我婆婆的车吧？她来给换牛桩了吗？老二那个什么，他们去吉安去了，补完三个蛋，去外面去了。这我来弄一下这些牛，换个桩，换个雨鞋，田里都是水。我大儿子跟着我一起来了。是奶奶的车不？不是啊，我还以为是我婆婆的三轮车呢。昨天弄过来的牛，反正烦死了。我刚刚过来赶牛，人家那个包田的人就说打了药，我现在全都往上面赶一赶。看，看，啊，昨天打的药，这草就黄了。人都会被他吓死，啊？那你等一下我来弄，哈、啊！这真的是养牛人啊，这牛屎就跟那个啥一样，家常便饭。我说你是不是笨，笨的一逼哈、啊？你是不是笨的一逼哈？啊？哈、啊！哈、啊啊！去那边，滚蛋！小可爱，你往那里面走，来起不来你就活该，我跟你说。这幸好我大儿子跟着来了，要不然我一个人赶这些牛啊，啰嗦，东跑西跑的，他在这帮我守着。慢点走，回去给你加鸡腿哈。这就过个路，我就想不通，怎么会，你们两个走着走着怎么缠着，哎，缠成这样。这我差点就一脚踩上去了。放个牛还能发现意外之惊喜啊，这是什么蛋？挺好看的。啊，我刚才问的那个什么，那个种田的师傅，他说这边这一块地都没打草啊，没打那个药，那个草没打药，我放在这里了，让他们在这一块活动吧。这里草还挺长的。哦。哪里知道人家打药了，那水都没带瓶，渴死我了，我都想喝沟里的水了，嗓子在冒烟。这个桩起不动怎么办？太紧了，哎呀，哎，哎呦，哎呦，哎。走，带你换个地儿。以前二三十头牛，三十几头牛数不清，现在二十头牛也数不清，怎么搞？数来数去还差两头，我躲哪里去了？妈，最后一头，哎，嘿。你们好好吃草哈，我回家了，我要回去续命了。晒不晒？啊？晒蔫了是吧？十点二十四了。十点二十四。十一。十一点，辛苦你了，哎，跟着我跑了一上午。我洗下鞋，洗下鞋，我们就回去。放完牛来蹭个饭。这牛放的那个什么？恰好，牛皮，这什么地皮裤？哦，这里还一锅吗？哦，哇，这么多菜，给大妈，快点，不给啊，给，快点给大妈。哎，对啊，谢谢，你骗我，你骗我，给大妈。哦，哦，丫丫，你要我的手机是吧？不给你。